今天是2020年5月25日，50来我们家正好1个月了。50，啊，阿姨给他打开。50，还记得吗？这个背包啊，不喜欢待在里面是吧？50，你看这个信封啊，这个钱啊，我们一直留着呢，给他做个纪念。50，好，出来，我们开饭了啊！阿姨开饭了，在阳台这里吃大锅饭了。哎，50，你别跑啊！今天给他们加餐，看一下，别动，等一下有吃的啊！不要动，鸡胸肉还有那个鸡肝儿。好了，还有这个小馒头。好了，吃饭了。都有啊，别抢啊。50。